Kelly the Tick 開始咚。大家好，我叫 Kelly， 今日我嘅題目係我忘了穿校服。星期一我起床，馬上翻學校。我翻到學校喺門前度，我執低頭話啊，我忘了穿校服。我有辦法，我有魔法橡皮，只需要擦一擦，睡衣馬上變成校服。我嘅演說到呢度。好，不遲。